每个人都在责怪你。要不是我在山下碰到白眉鹰王，他告诉了我其中的原委，我到现在都还在怪你呢。谢谢你。你还在想周姑娘吗？发生这种事情，我觉得我很对不起她。那你后悔吗？我不明白你这句话的意思。我娘和我爹虽然不能成亲，但是娘对爹的爱却从来没有后悔过。这要回到老问题了，赵敏、周芷若，他们在你的心中到底哪个比较重要啊？其实你不必回答我。我之所以提起我娘的事情，是想给你一个借鉴。当你爱上一个人的时候，不要优柔寡断。就像我不愿意重蹈我娘的覆辙，让自己活在痛苦之中。我会排开众议，为自己去争取。而你呢？其实有时候啊，我还真的挺佩服赵敏的。她很清楚她自己要做什么，因为她认定你是她的选择，所以即便是在那么多人的压力之下，那么多人的排斥阻拦之下，她依然那么的执着，那么努力的去做她认为应该做的事情。我一直在逃避这个问题。其实，对我，你还有什么不能说的呢？老实跟你说吧，我觉得我对芷若是又敬又怕。又敬又怕。可我对赵敏怎么样？我对赵敏是又爱又恨。感情的事情，我不能给你任何意见来左右你，分寸都在你的一念之间。如何拿捏，你应该自己做决策。先不讨论这个问题了。于情于理，我都应该亲自去一趟峨眉山，去跟芷若赔个不是。为人知道你是该这么做，不过无忌哥哥，你心里得有个底。覆水难收，现在你不可能再要求周芷若对你有什么回应了。怎么了？觉得有人跟踪。还有人这么大胆，敢跟踪我们张教主啊？走吧。赵姑娘，我知道，我不方便跟你上峨眉金顶，我就在这儿等你。张公子，我必须要跟你坦诚一件事，你跟周芷若拜堂成亲，我虽然见你义父之名，有意去闹场，是有些过火，但是我最起码对得起我自己的良心，做了我该做的事。你现在去见周芷若也是合情合理，不管什么结果，我都能接受。
大教主光临峨眉，有何见教？丁师姐，我来找芷若。比派没有这个人。对不起，张无忌求见周掌门人。候着。哼。芷若，谢谢你不计前嫌收留了我。从今天起，我宋青书就是做牛做马，也要忠心的服侍你，哪怕是……你能不能不要说这些恶心的话？是，你不喜欢听，我以后就绝不再说。宋青书，你给我听着，我收留你不代表我接受你，你最好给我守本分，不要逾越，不然我会叫你死得很难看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小心翼翼，不再惹你生气。丁敏君求见，进来。什么事？啊，回掌门，张无忌有事求见。芷若，你不要过来！你没事吧？你不必假惺惺。张无忌，今天我武功不如你，杀不了你，但我保证，总有一天会超过你的。我立誓要你一箭穿心。你气我恨我，我都能理解，芷若。今天我来，一是要跟你致上诚挚的歉意。第二，我是要向你解释拜堂的那天实在是事出有因的。你不要说了，芷若，这是我心里永远的痛，永远也抹灭不了的伤痕。你今天来就是来故意挖我伤疤的。我没这个意思啊，芷若，你想歪了。过去种种，历历在目。我一直担心，一直怕你会因赵敏而负我，再而三的要你起誓，要你保证。终于还是发生了，我终究是抵不过他，输了，我输得凄惨无比。张无忌，你果然是薄幸无良。我对你伤心、寒心，甚至已经是死心了。凤冠珠花已碎，霞披红袍已裂。从今往后，你我是生死不共戴天的大仇人。芷若，带宋青书来。是。宋青书也在峨眉。芷若，你今天如此恨我，我张无忌都认了，绝不怨你。天作孽犹可恕，自作孽不可活。我自己造的孽，我自己承担。亲书参见掌门人。
清楚这个人的脸，看清楚一些。他叫张无忌，是我们共同的敌人。记住了。今天他算是客，大喜之日，不沾血腥，以免晦气。大喜？不错。今天我要跟宋青书成亲，要不就留下喝杯喜酒。婚姻不是儿戏啊，芷若，你不要因为跟我斗气，就这么草率。宋青书他怎么样？你不要以为只有你张无忌一个人才可以让我委身下嫁。可宋青书弑叔，他还背叛师门。对，宋青书会背叛天下人，但是就是不会背叛我周芷若。芷若，你千万不可意气用事。宋青书是世界上最爱我的人，与其爱人爱的痛苦，不如选择被爱。张无忌，你给我听着，我不准你当着我的面说我夫君的不是，要不你就留在这里做客，不然你就给我离开峨眉。既然你已做了决定，我多说也是无益了。我张无忌衷心祝福你们俩百年好合。告辞了，芷若。掌门，有人发现赵敏在山下。赵敏，哎！周芷若，你毁了我一生，我要你死我才甘心。珠儿，你没死吗？赵姑娘，珠儿，无忌，赵姑娘，无忌，没见到你，我好担心啊！珠儿啊！你说什么？刚刚周芷若要杀我，是珠儿救了我。哎，你做什么？你脑子烧坏了吧？我跟你说真的嘛。怎么可能呢？我才从峨眉金顶下来，芷若怎么会来杀你呢？周芷若以轻功跑在你前面呢。好，就算说得过去，可珠儿是我亲手埋的，她怎么可能死而复生呢？哎呀，算了，我跟你说的你又不相信，那就当我发烧好了。好了，不说这些了，咱们走吧。去哪儿啊？去亳州，跟我的属下会合。走。阿牛哥，我这副脸，我不敢见。珠儿死了，珠儿她已经死了，我亲眼看到张无忌把她给葬了。
一定是鬼魂来找我报仇的。师父，我完全是按照您的指示去做的。您在地下一定要保护我，不要再让珠儿来找我了。谁呀？是我，宋青书。进来。芷若，听师姐说你刚刚神色慌张的回来，我担心你出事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还站在这儿干什么？芷若，我是想问，你跟张无忌说咱们俩今天成亲的事，是气他的话呢，还是真的？芷若，你告诉我。你先出去吧。好，我出去。我还犹豫什么？难道我心里还对那薄情郎念念不忘？张无忌负我在先，为完成师父遗命，我不能心有一丝仁慈。宋青书，丁师姐，芷若怎么了？一脸惊慌失措的样子。我问过她了，芷若不肯说。哦，丁师姐还有事吗？对了，你有没有发现芷若变了？变？嗯，我不觉得。芷若不计前嫌收留了我，并且当众宣布要嫁给我。对她，我只有抱着感恩的心，其他的我不愿去想，更不愿去深究。可是我必须警告你，芷若一定在利用你。利用我？不错，利用你来报复张无忌。就算芷若对我有所企图，我也心甘情愿。你是不是男子汉？怎么一点骨气都没有？不为自己的前程想想，情愿被周芷若摆布。我发生过的事情你不清楚。我现在已经是个人人唾弃的叛徒，天下之大，居然没有我的栖身之所。只要能苟且偷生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什么男子汉，什么骨气，宋青书早就不当回事了。丁师姐不必多言。没出息！芷若真的在利用我吗？小二，来壶酒。来啦，客官里面请。来，小二，快点儿，上点菜吧。哎，我们的菜怎么还没好？好了，马上就来了。您请慢用。好久没有这么舒服的吃顿饭了。我跟你说的是真的，在数不清的日子里，总是背负着太多太多的包袱，一直压得我透不过气来。很奇怪，今天我突然有如释重负之感。对了，自我从峨眉金顶下来之后，你就没问过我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结局都在我的意料之中，我没必要问吗？我是女孩子，我了解女孩子的心境。周芷若对你，肯定是走了极端了。对赵敏又爱又恨，对周芷若呢，又敬又怕。我跟不悔妹妹的谈话，你听到了？我是无心的。的确，我是很不会处理感情的事。
我常常自责，往往一件好事会被我搞得一团糟。不回妹妹的一席话，让我有醍醐灌顶、豁然开通的感觉。所以下了峨眉山之后，心情反而放松了。你的担子可是越来越轻了，我呢，可是越来越重了。我来帮你分担。不需要，我宁可你对我又爱又恨，对周芷若又敬又怕。现在情况不同了，我对你啊，是又恨又怕。你对我又恨又怕？当然了，我恨你拆散了我的美满姻缘，怕的是你不肯陪我。我承认，我拆散你和周芷若的做法是有些过分，不过我都是为了你啊，一是为了救你，二是诚如杨不悔说的，反正我爱恨分明，我要为我自己想争取的去争取，即使遍体鳞伤，我也认了。至于你说的让我陪你，陪什么？两位客官，再要点什么？把东西收走吧。哎，到底要我陪什么啊？以后有机会再说。都是你啦！夫人，我怎么了？你早不来晚不来，现在这个时候来。哎，有没有听到伙计叫你什么？什么？夫人，天色已晚，咱们今晚就暂宿客栈吧。讨厌了。我是不是该把降龙18掌和五木遗书传给宋青书？可是我又担心宋青书是不是真心对我诛心不二、百依百顺，找个机会试试他。掌门人，谁？你不懂得敲门吗？我以前习惯直接进来找你，一时改不了。那你就给我记着，我现在是峨眉派掌门，不再是以前那个你呼来唤去的小师妹了。是，掌门人。有什么事？饭菜都准备好了，您没到，众师姐妹不敢先吃。芷若的招，我记了个大概，有机会碰到我师公，我要问清楚，这是什么武功？公子洗脸。我下意识，我还以为是小昭啊。不好意思，我既然是夫人了，就应该尽到做夫人的义务嘛。我刚才只是顺着伙计的话跟你开个玩笑，你就当真了？我不是开玩笑的。坐。被人服侍了一辈子，我现在总该找一个值得我服侍的男人吧。也许我做的不如小昭好，不过你一定会慢慢习惯的。你有这个心，我不知道该说什么好。你还不跟我说啊？我还装傻？
你要我说什么呀？你要我陪你什么？原来是这件事啊。好，你先告诉我，你承不承认你拆散了我的姻缘？那你说，你是不是该陪我一个洞房花烛啊？其实，当你告诉我你骗你哥怀有身孕的时候，我就对你大大改观了。你为我拿名节声誉做赌注，我怎能叫你赌输呢？哎，你还没告诉我，怎么想来账啊？没有，该赔，该赔。你说的？不过要等我跟爹说好了，等我向哥赔礼疏通了，我才。要是你爹不肯呢？那时候我嫁魔随魔，跟着你这个小魔头，就做一个小魔婆了。大胆妖女，你跟着张无忌这淫贼造反作乱，该当何罪啊？罚你们二人呢，在世上做对快活情侣，白头偕老，死后呢，打入18层地狱，万劫不得超生。阿牛哥，你把珠儿忘了吧？赵敏是个你值得去爱的女孩子，我在此祝福你。我有些事儿要跟你好好谈谈。丁明君，过去你一再的欺负我，而我以德报怨，容忍你。你居然不知感恩，反来盗取我的9阴真经。我还要掌理峨眉派，不能再对你心软了。啊，芷若师妹，不，掌门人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，我再也不敢冒犯你了。丁明君，你实在是顽劣不堪。留你是个祸害，我不愿苟延残喘的屈服在你手下，你就杀了我吧。好。你下不了手是不是？多年的师姐妹，还算是有几分情谊。你走吧。离开峨眉，以后再也不许以峨眉自居。哼，周芷若，这就是你的弱点，心慈手软，永远都成不了气候。苏秦书。芷若，丁敏君说的对，
你太过心慈手软。要领导峨眉派，要独步武林，必须心狠手辣，否则你真的难成气候。我们已经是夫妻了，有些你不敢做的，不忍心做的，我宋青书愿意代劳。芷若，你怎么不说话？是不是我做错了？如果做错了，我宋青书任你处置。不错，宋青书他的确能弥补我的不足。掌门人，敏君，芷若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丁敏君私盗我的武功秘籍，我夫君待我惩戒本派不孝之徒，把他的尸体处理掉。青书，你跟我来。芷若他变了。师父霸道无理，芷若却是凶狠毒辣。难道真的是受了张无忌的刺激，才使他完全变了个人？再怎么样，敏君也是我们的姐妹啊！18掌，这不是当年郭靖大侠的成名武功吗？不错。给我的。你练会降龙18掌的时候，也就是我们成亲的时候。我一定会在最短时间内练成的。白骨掌和降龙18掌的联手，我也去找你的！有没有觉得好像有什么大事要发生啊？先去朱元璋的据点，我相信他们会知道发生了什么事。张公子，我知道你要说什么，你不方便见明教的人。我爹正与明教对战，我怕我的出现会引起他们的误会。我去跟他们疏通，你在那儿等我，我去取救来。常大哥。参见教主。教主何时到的亳州？我是刚刚进城，其他人呢？全部都在北方30里的前哨站白杨镇。战况如何？由于光明左右使，说吧。是，击退了汝阳王，保住了亳州城。属下截到一张少林派屠师英雄会的帖子，正要去白杨镇交给少林寺屠师英雄会。屠师，
进行端阳佳节聚会少林，与天下英雄尊酒共欢。帖子上没有屠师的字样啊。据属下打听得知，少林派抓到谢氏王，为了在天下英雄之前露脸，广撒英雄帖，邀请各门派各帮会于端午节齐集少林寺，名为会商要事，实则当众宰杀谢氏王。因此这个大会便叫做屠师英雄会。你确定所探无误？属下因为感觉城内气氛紧张，才着手打探，几经数人证实，不会有误。我义父随我回归中土，而我不能保护义父周全，害得他老人家落入奸人之手，苦受折辱，莫此为甚。张公子，少林寺的屠师英雄会定在端阳，这么说，在端午5月5之前，谢氏王的性命定是无碍了。去少林寺救义父，我就是这个意思。常大哥啊，属下愿随教主前往。你去白杨镇传我意思，我先赶往少林。你让范右使、青翼福王、白眉鹰王随后接应，杨左使、吴散人协助朱元璋留守亳州。是。对了，一定要。宋师兄，你们在等我？有事儿？师姐，还是你说。是这样的，这阵子你和掌门在勤练武功。而且已经有成。你们练功是为了对付张无忌，对不对？不错，凭我的降龙18掌，加上芷若的9阴白骨爪，我有信心足以战胜张无忌的9阳神功和乾坤大挪移。宋师兄，这就是我们担心的事。掌门人只是针对张无忌一个人，而峨眉派要面对的是整个明教。张无忌要真是丧生你们之手，明教定会大举来侵。以现在的实力而言，明教人多势大，到时候……宋师兄，你以正事进入我们峨眉，请以我们峨眉为重。我们不希望掌门人为了一己之私毁了我们峨眉派。你和掌门人走得近，能不能劝劝他？我们不希望你被掌门人利用。丁敏君曾经跟我提过，怎么现在连你们也认为芷若在利用我对付张无忌？小的是府里禁卫军的人，奉王爷之命在濠都城刺探军情，不想在城里发现我和张教主。是的，郡主。有没有跟我爹讲？有没有？得知郡主身上有伤，很是担心，特吩咐小僧迎接郡主回府。我的伤早好了，爹在哪里？明明，我叫人带你回去，你怎么不回去啊？听你哥说，你受了伤。是啊，我受了伤，都是张无忌帮我医好的。我现在要去办些事，等事办完了，我会和张无忌回来叩见爹爹。你言中之意，要委身于此人了。听你哥提起过此人，他叫张无忌。
也是明教的教主，这没假吧？明教为邦祸国，为父这次离京南下，就是要调兵遣将，对付淮泗和豫鄂一带的明教反贼。他是明教教主，你好好想想，敏敏，我能让你跟他去吗？你跟我回家。来人，在，把郡主给我带走。是。别动，爹，你若不依女儿，女儿就死在你面前。你不要胡闹了。女儿的个性，爹很清楚，你不要逼死我。敏敏，爹，千言万语都道不尽女儿的心境，只求爹原谅我。好了好了，不要闹了，跟我回去行了吧？爹，难道你真的要逼死女儿？敏敏，你不要胡闹了，跟我回去。女儿不孝，我已私下和张无忌结成夫妇，不管以后怎样，我都会跟着他走。如果爹爹不同意，我就死在你面前。敏敏，你千万不要胡闹了。我问你，你跟你哥哥说你怀有他的孩子，这话是真的吗？不假。好吧，爹不强求。这样吧，你和张公子暂同爹爹回去，由爹来给你们主持婚礼。这样，爹不但有了乘龙快婿，而且还多了一个外孙。你说，这不是两全其美吗？爹，你这是缓兵之计。张无忌要落入你的手中，那还能活得了？爹，事到如今，女儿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不管是死是活，我都会随着张无忌。爹，你就不要再强迫女儿了。现在只有两条路，要么让女儿死在你的面前，要么就放我们走吧。敏敏，我再三耐着性子好言相劝，你不要得寸进尺。爹，都是敏敏不好，你就放过我吧。敏敏，你可要想明白，你只要跟了张无忌，跟了这个反贼走，从此不再是我的女儿，你可要考虑清楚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如此做决定，真是让我心如刀割。但为了救无忌的性命，只有日后再求爹爹原谅了。女儿一决不可回。怪我平日对你溺爱太过，放纵你行走江湖，以致你做出这等事来。我知道你从小任性，我若加威逼，你定然刺胸自杀，这不是爹所乐见的。四大金刚，在，把张无忌放了。是。敏敏，你自己多加保重，爹要走了，你一切小心。爹。何德何能，要你如此对我？你还叫我赵姑娘啊？我现今已经不是郡主，也不是朝廷的人。这可苦了你。